样子像一艘科考船的军舰，就是装备于北海舰队的中国第3代破冰船海兵722号。说到破冰船，它可能是比补给舰、侦察船还要低调的一种军舰了。在咱们的印象中，俄罗斯的破冰船很出名，甚至还有核动力的，因为它的高纬度港口太多，没有破冰船，冬天连门都出不了。但是中国的海洋也容易被冻上吗？大部分的确是终年不冻的，但也有少部分海域冬天会结冰，比如渤海的辽东湾和黄海北。可不要小看这个海冰啊，水结冰了本身就要膨胀，同时还会随着海流运动力量之大，足以摧毁很多海上人造物。1969年的2到3月间，渤海遭遇了特大冰冻灾情，整个海面全部冰封，冰层厚度在半米以上。海航出动轰五，空投30公斤重的炸药包，海军战士从船上扔手榴弹都炸不开冰面，中外船只全部动弹不得。天津港内几十艘船只被击坏，海上运输中断了2个月，甚至连正在运行的渤海2号石油钻井平台都被海冰拦腰中断了。面对严重的冰灾周总理亲自批示，由上海球星造船厂紧急研制一型大吨位破冰船，型号定为071和后来的登陆舰撞名了。当年的9月24日开工，101天后顺利下水，舷号也就定为海冰101，长84米，宽16米，最大排水量3192吨，续航1万海里。1971年12月服役，舷号换过4次，从海冰101到 C722，再到东海519，最后改为海冰722。视频开头的海冰722就是继承了这个舷号。071就是一艘驱逐舰的体量，但是更加结实。船体采用锰钢制造，螺旋桨由抗毁能力更强的铸钢制成。舰首钢板的厚度是24毫米，肋骨更加粗壮，可以破开1米厚的冰层。从海冰101下水的照片可以看到，舰首水线以下的部分是斜的就像被削了一刀一样。破冰的时候可以通过调节压载水舱，让船头翘起来，然后利用船头的斜面冲上冰层，再用船身的重量把冰面压碎。如果冰层不厚，还可以直接把冰层撞碎。注意它们本质上还是军舰，所以是有武器的，有4门双37舰炮，4座双2步舰炮，所以国外把它们叫做武装破冰船。看照片还颇有一些滨海战列舰的气质。071一共造了2艘，第2艘叫海冰721为什么不多造呢？因为造多了浪费渤海虽然有冰冻的危害，但毕竟只占中国海域的一小部分，其他地方也用不上。而且破冰还具有季节性，其他时候难道让他们都闲着吗？为了物尽其用，后来还增加了通信和侦察设备，这样他们就变成了侦察船。071因为是应急设计，某些方面有缺陷，比如生活条件比较艰苦，所以进入80年代后又设计了第2代210型破冰船，满载排水量4500吨，能破冰1.5米厚。1986年，3艘中国货船在朝鲜南浦港被特大冰灾困住，被210型的 C723号船成功援救，全船荣立了1等功。C723后来改名海冰723，同样也装备了双37舰炮和电子侦察设备，舰体上有几个白圆球。在中国海军缺少大舰的年代，海冰723竟然还是前出第1岛链的常客，经常在日本的媒体上出现。它破冰船的体格让前来跟踪的外国军舰也忌惮3分有本事来撞一下。这3艘最早的破冰船到了2013年就全部退役了，722和723的舷号由最新的第3代272型继承。这2艘新船从里到外都更加的现代，满载排水量达到了4800吨，还能带一架直8，但是没有武器了。那么退役的破冰船都干什么去了呢？最老的海冰722由于年代太早，已经到了极限，就直接退休了。年轻一点的海冰721转交给海警成了拖船。更年轻的海冰723也是转交海警，成了海警6401号，用在东海方向。海警在执法过程中经常要进行各种挤撞靠了动作，用破冰船来干这个活你细品是不是有点欺负人的感觉日本海上保安厅看到它大概会骂一声八嘎了。尽管现在中国海军只有2艘破冰船，但随着中国国力的提升，海上贸易的拓展，中国海军的覆盖范围迟早要达到南北2极。到那时，破冰船就不再是个小众的种类，而是会成为主力之一了。